喂，你好，欢迎收看8月9号的台视午间新闻，我是吴凯文。连日豪大雨，南投、仁爱、中寮、国姓乡等山区道路都传出大面积坍方，国姓乡大石村更发生了严重走山，路基边坡整片滑落到南港溪，崩塌的面积长宽粗估70公尺，深度也有80公尺。更让居民担忧的是，坍方的面积还在持续的扩大，连电线杆也被折断。附近的村民已经2天无电可用，仿佛与外界隔绝。空拍镜头俯瞰山区里两条道路拦腰断裂，再往下看发现泥土里不但混着树枝碎石，还有柏油路残骸，画面触目惊心。南投国姓乡大石村7号凌晨疑似因为近期地震土石松动，又不堪大雨袭击，出现严重走山，路基边坡整片滑落到南港溪，崩塌面积长高粗估70公尺，深度也有80公尺，残存路面也倾斜龟裂。更让当地民众担忧的是，过了一晚，坍方面积有扩大迹象。这里有个半块，几户啊人哦，啊算啊无电无。路啊未通啊，拢点蜡烛啊。现在是也无电咯，电力公司断。走着走着，眼前马路消失不见，家门前变成大峡谷。不止路段，从7号开始，当地居民无电可用，临近20多户仿佛与外界隔绝。相关单位哈，赶紧来抢修，等于无电，啊路未通，啊面顶嘛有一挂。趁着雨势稍缓，公务处人员忙着抢修。不过南投灾情还不止这里，邻近的仁爱乡五界部落也有大规模山崩，道路路基和隧道出入口被土石埋没，山壁石块仍然不断掉落。雨弹强袭，五界部落对外交通打回12年前。至于中寮乡山区坍方，土石堆积最高超过1层楼，范围绵延20公尺，唯一的连外道路被中断，村民进出受阻，只盼道路尽快抢通，让居民生活生计恢复正常。记者陈大报道。